声令下，孩童们卯足全力，运用教练传授的技巧赢得胜利。南投鱼池乡体育会举办暑期营队活动，首次邀请原乡学童来参与，在进行正规训练的同时，也希望建立原和孩童间的情谊，促进族群融合。原民的小朋友如果可以接受正规的训练，其实他们的学习力我们都知道是非常好的，正确的一个训练，我相信这个成绩是指日可待的。原住民及我们汉族的文化哦，多元种的融合，我们让所有的孩子呢聚集在一起运动哦，一起互相学习，一起互相揣摩，这也是我们期盼的，也是我们未来所期待的。训练营内容包括拔河及空手道基础训练，在专业老师细心教导下，学童们在过程中是相当开心，而正规的训练模式反而激起了他们学习的欲望，并留下难忘回忆。学到了拔河的那个有的就是要注意的事项，比那个一般去的那个娱乐营还好玩。暑假可以学到很多的东西，在这边可以运动，交到新朋友，打步、擦球啊，还有兔，好玩。鱼池乡体育会也强调，要鼓励小朋友养成运动习惯。其实最好的做法就是家长陪同，除了有益身体健康，更可以促进家庭和乐，好处多多。原视新闻1180南投鱼池采访报道。